嗨，欢迎来到流水账说，我是爱看剧也爱唠叨的菊小胖。今天接着给大家解说《Legal High》第4集。一场建筑工事引起了周围居民的不满，纷纷表示即将新建的15层高楼会严重影响他们现在居住环境的日照情况。于是居委会作为代表，并请了大名鼎鼎的专门负责这类民事案件的大冠律师，提出希望开发商改变建筑设计，改成低层楼建筑的要求。开发商一边找到了我们的男主古美门，希望他能和对方律师达成私下和解，用钱封住居民们的嘴巴，从而不影响建筑工事的进行。这可是个赚钱的大案子，古美门开心的合不拢嘴。第一次会面商谈，两边完全达不成一致。古美门提出以和解金的形式解决，但大冠律师表示这不是钱的问题，而是希望开发商改变建筑设计，还他们阳光。古美门和大冠之间的大战一触即发。小戴其实也看不惯暴力开发商的做法，精神上一直支持着大冠律师那边的提议，但私下居委会会长和大冠已经开始商量着愿意和解，但要大大提高赔偿金数额，榨干那些无良开发商的钱。就这样，第二天大冠上门提出愿意和解，但是每户要和解金500万，开发商总共需要赔偿2亿5千万。古美门立刻回击，表示只愿意提供每户的和解金是5000，共赔偿25万。这下更加惹怒了居民，为了得到更多人的支持，他们到处宣传，还拉了更多的住民加入居委会参加这次的抗议，其中就包括刚搬到这里的小丸。没错，他就是古美门的卧底。第二次会面商谈，这次古美门提出赔偿每户5万，居民们当然不同意，这和预期的500万相差太大了，声称这点钱怎么能弥补他们这么大的损失。古美门突然点名一个呼声很大的居民，据调查，他们家在高楼建成后，家里一天的背光面积最大只有5%的影响，所以所谓的重大损失根本不存在。接着他又点名卧底小丸，认为小丸家完全就是背光的房子，却也在这里抗议索要赔偿金，简直就是欺诈行为。说着一封律师信递给了他，小丸也是演得很投入，吓得赶紧退出了居委会。这下对于那些跟着起哄想要趁机拿到一笔赔偿金的居民们是当头一棒，一下子抗议的居民少了将近一半。趁热打铁，接着古美门实行起了瓦解内部团结，打蛇打7寸的做法。私下找了几个经济有困难的居民，一位是在邻居们面前打肿脸充胖子的女人，谎称丈夫在外资大企工作，其实家庭开销压力很大；一位是儿子在外面和别人打架受伤，需要高额医疗费的大叔；还有一位就是因为赌博欠债的小吃店老板。古美门表示愿意提供给他们最终商定的20万赔偿金的2倍，也就是40万，只需要他们不再抗议就行。最后，古美门找到了带头的居委会会长，拿着他这些年以权谋私的证据，会长也沦陷了。在接下来的面谈中，古美门提出每户赔偿20万，大冠律师立刻反对，但这时会长等人带头声称希望可以尽快解决这件事，恢复街区的正常生活，所以表示愿意接受这20万的赔偿。就这样，剩余的全部居民也都同意了，古美门又是完胜。这里追加一个小插曲，在古美门身边看着这一切的小戴突然觉得古美门就是为了钱为了赢什么事都干得出来的人，很是失望。古美门就把小戴带到了这个街区一间土木业的老店，告诉他店主是一个丧夫但坚强的女人，一个人带着孩子支撑着这家门店，可经济不景气的如今也面临着倒闭的风险。现在这是因为承包了那家开发商的项目，目前还能维持经营，如果这次开发商陷入危机，那么店长一家可能就要自缢而亡了。小戴听着正要陷入沉思之际，店长的老公竟然回来了。没错，这完全是古美门瞎编的故事，他只是想提醒小戴，他所谓的正义只是居高临下的同情而已，不过是怜悯每次出现在他面前的可怜之人，但在他看不见的地方的可怜人又怎么办呢？对他们公平吗？所以律师不是神，更定义不了正义，需要做的只是为自己委托人的利益全身而战。我不是律师，没有相关的经验可以借鉴，但是光这么听，觉得古美门说的还是蛮在理的。律师毕竟是个靠法律为依据的工作，更加需要客观和理性，掺杂太多的个人情感，反而有点摇摆不定的感觉。当只是基于自己能看见的事和物做出判断时，就很有可能会以偏概全吧。
不知道有没有学习法律的小伙伴？如果有什么切身感想，欢迎留言哦。好啦，那今天就讲到这里，喜欢的话欢迎点赞、关注、转发。我是爱看剧爱唠叨的菊小胖。